亲爱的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郑佳瑜，欢迎跟佳瑜一起湾区走走。这里是旧金山 Chinatown 的 Jackson Street， 在这边呢有一间大明星戏院，它仿佛一直在这里。也许您小时候曾经在这里看过功夫电影，或者是欣赏过粤剧，但是您是否也好奇这座外形始终保持不变的大明星戏院是否仍旧有好戏登场呢？今天湾区走走，佳瑜马上就要进去认识一下里面新的经营者，同时我们一起来探索一下有关于大明星戏院它前世今生的故事。位于华埠中心的大明星戏院有近百年的历史，这里曾是华埠社区主要的文娱场所，上演过无数场粤剧表演及中文电影。据说传奇明星李小龙 Bruce Lee 的父亲就曾在大明星戏院表演，因此李小龙还在此度过了部分童年时光。这间戏院伴随着好几代人的成长，但物换星移，戏院几度易手，生硬凋零停摆，一直到2021年，在 Roger Pinkham 及华裔太太楚佩的努力下才重现生机。原本都是工程师的这对夫妻是如何与戏院结缘，又为什么决心要让戏院再现风华呢？我想第一个问题啊，我们就来聊聊这间戏院的历史。据你所知，这间戏院最早是什么时候成立的？这间戏院在1925年的时候就有了，然后已经有将近百年的历史，然后中间换过六七任的主人。开始呢是作为一个中国戏院，在70-80年代的时候呢有那个康康木民堂，对，然后在2000年前就有所知，就是邵逸夫拥有这座剧院。邵逸夫，对，他也经营过，对，他也经营过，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来经营这家剧院。那你为什么会有这个兴趣来经营这个剧院呢？跟这个戏院这个姻缘是怎么开始的？我和我老公Roger， 我们两个的第一次约会就在这个剧院啊。说起来，他约你来这里，对，也是蛮有缘的。然后他当时在这个剧院当 volunteer， 对，然后他又来这个剧院看演出，然后也算是受他的启发吧。然后一直会有这么一种觉得说这个剧院后来不是空置下来，觉得很可惜啊。他一直有这个想法，然后我也觉得很支持他，毕竟这是一个 Chinatown 的剧院，然后我也有那种使命感啊，他想做我也和他一起来。而且我看到你们后来就是接手之后，开始经营之后所呈现的一些表演其实非常的多元化。是这样可以给这个 Chinatown 带来不同的人群，因为这个通过这个剧院，好多人其实从来没有来过 Chinatown， 他会因为这个契机来周围吃吃饭啊，逛一逛，然后来看这个演出。同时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使命，就是一定要多弄一些中国文化相关的这个event， 无论是那个广东大戏啊，春节晚会、中秋晚会啊，还有一些这个比如说有中国元素的一些这个演出，把它嵌入到别的西方的演出里边。对，我们希望起到这么一个对中国文化的宣传作用。对，因为我们的这个地理位置也蛮特殊的。接下来我们就要请 Roger 来为我们导览一下大明星戏院，来看看啊，他们珍藏了一些很久以前还留下来的东西。像画面上的这部机器是戏院半个世纪前放电影时使用的放映机，这种放映机非常耗电，放一部电影比一整个家庭的用电量还多呢。How old are they? I believe they're from maybe the 60s or 70s, so they're not the really old. Older than me. Older than me. 现在戏院的放映设备已经完全更新为数位系统，但是 Roger 夫妇认为这些被时代淘汰的古董级放映机记录了戏院过往的辉煌岁月，是他们想保留的珍贵历史痕迹。他们花了很大的功夫与经费来翻修戏院，包括这个以闹鬼闻名的洗手间，一扫过去的阴暗不洁，崭新的洗手间明亮干净，而且再也没有灵异事件发生过。As far as I can tell, we have all the good spirits. I would love to meet them. 放映厅里所有的椅子、椅垫、地板都焕然一新，以前会在黏腻地板上乱窜的老鼠也销声匿迹了。再到后台看看，这里是演员上台前整装的地方，墙上挂着的是戏院2021年夏天重新开幕以来举办过的演出与活动。
And then over here we have the historic. 在走廊的角落有个历史悠久的小小祭坛，以前越剧团表演前会在此献上鲜花素果，上香祈求演出顺利。And then in here we have the green room. 再到地下室看看，地下室有好几间独立的化妆更衣室，还有一间较大的演员休息室，让人眼前为之一亮的壁画，可是老板娘楚佩花了好几个星期自己设计亲手画成的，希望带给演员们有家的感觉。壁画上还可以发现老板夫妇家的猫以及其他彩蛋哦。演员休息室在重新装修后已经迎接过了像是吴彦祖和甄文达等国际名人。曾经熙来攘往，曾经门庭冷落，经历过风霜，承受过疫情，中国城的大明星戏院再次敞开了大门，欢迎五湖四海的朋友再次光临。我是郑佳瑜，谢谢您的收看，下次欢迎您再跟我一起弯曲走走。